好，继续1600新经济的时间来关心通膨吃掉了加薪的状况持续恶化吗？相关的数据分析以及产业的薪资排行榜有哪些上榜的，交给主播舒涵。好，谢谢林先。确实，尤其我们刚刚还看到有关于物价的新闻哦，所以更加的有感了。我们来看到2023的受雇员工薪资调查，经常性的薪资呢，其实年增幅是来到了2.43%，总薪资年增幅也来到了1.42%，听起来好像不错，都有增长，对不对？但是扣掉了物价的话，那么呢，恐怕呢，大家就要为荷包来哭哭了。实质性的这个薪资呢，现在呢，如果加上物价之后，是年减的0.05%，已经连续三年是负成长的。那么再来实质总薪资的部分，年减来到1.04%，也是七年来首度出现一个负成长，减幅是11年最大的一个情况了。那接着就来看到去年双指标负成长的一个情形之下，那么今年有没有可能反败为胜呢？我们就来看到今年一月通膨率已经降到2%了，那基本工资的部分呢也调涨，还有军工教也调薪，其实在薪资部分是一个稳定的一个表现哦，有没有办法转为正成长，恐怕还是有待观察的。不过有哪些产业的薪资是比较美丽一点的呢？我们来看到这个相关的排名，海洋的水运业突破了14万哦，这个是心情最美丽，来到连三年夺冠了。主要受惠于疫情塞港的问题，还有现在鸿海危机的一个状况，其实他们的获利呢都有提升起来。只不过这些因素消除之后，红利就会趋缓了。趋缓之后能不能再夺冠就不知道了，恐怕还要再看一下。那么其他第二名像是其他金融业以及银行业是第三名，那薪资比较欠佳的呢，会落在了美发以及美容媒体业，还有其他的汽车客运业，他们呢大概都落在3万出头，是比较偏低的一个情形。所以可以看得出来，恐怕在这方面的话，薪资就会比较心情差一点了。随着疫后内需的复苏，不少产业大手笔的展店，那么会诊去年六都最高的总店王，新北以及台中都是以夹娃娃机店面夺冠。再请舒涵带我们来了解。好，确实我们就来看一下六都的这样子的一个店面出租的行情哦。首先我们就来看到，主要是因为疫情之后带动了整个这个店面的出租开始渐渐活络起来了。那首先我们就来看到台北的部分是士林区，是由户外用品店来去承租的。那再来看到台中的东区，就是刚刚林先所提到的夹娃娃机店来承租。那新北的部分新店区也是由夹娃娃机店来胜出。那么台南安平区是银行业，高雄前金是超市，桃园龟山区是连锁火锅店。那到底为什么夹娃娃机店它一次一次这样铜板价，怎么有能力去承租这么高价呢？到底怎么样来负担？主要是因为呢，它看中了其他的一些因素。首先在新北的部分，因为比较靠近玉龙城，还有台中的部分靠近的是三井拉拉铺的部分，所以也看中的是它这边带来的人潮是可以预期的。再来就是娃娃机店的经营模式比较特殊，主要就是场主来承租场地之后，然后机台也分租下去，所以呢，等于整个租金的负担就稀释下去了。大家各个台主来去做负担，那么呢，就比较能够进驻到精华的店面，所以也是受惠于他们的产业结构比较特别。好，再来就要看产业面的消息了。华为、三星这些非屏阵营近期持续的锁定折叠机的市场，供应链也因此受惠。再交给舒涵。好，确实是如此哦。我们来看到这样子的一个手机产业的一个分析了。当然呢，非屏的手机阵营哦，现在都是主打这个折叠机，看能不能反败为胜。我们来看华为的部分，预计22号就会发表新款的一个产品了。那么在三星的部分呢，也表示是取得新型的一个专利技术，所以也预期呢，未来在折叠机的方面恐怕会有杀手级的产品出现了。所以带动的相关供应链包括大力光、富士达、新日新还有兆力的部分。法人就表示说呢，这个零组件需求增长，所以相关供应链都会进补起来，尤其是轴承厂的受惠是最大的。那再来看到外电的消息哦，我们看到非屏阵营这个动作频频，那么苹果的部分到底有没有什么样的动作呢？我们就来看到他们当然也是加速了折叠机的研发，尤其是要拆解研究同业的一个产品哦，竞品的一个测试。不过传出的是他们的荧幕测试依旧是卡关，所以进度是停摆的，尤其是停摆下来之后，现在
对于什么时候会再重启没有一个时间的预期哦，所以对于这个苹果的部分折叠机恐怕还有很多的这个疑虑。那再来是轴承的业者，当然呢今年呢这个市场的兴衰就会呢要看这个非屏阵营的这个新品能不能符合预期。华为、三星、小米还有这个荣耀、 OPPO 的部分，其实呢对于这未来的市场动向影响是最大的，反而是苹果反而是被弱化的情形。除了财经重点提供给您，也欢迎您扫描旁边 QR Code 下载我们 TVBS 的 APP 掌握更多资讯。以上新经济，想看最完整的新闻内容记得下载 TVBS 新闻网 APP。